真正的玻璃种翡翠啊！一个亿都不买，真的？真的。哎，你别抢，你别抢，不要笑。我手上这料就是传说中的玻璃种翡翠，整块肉质都达到界面级别，干净如棉，肉质清爽。乍一看是不是特别像水晶？压灯上去寒光四射，这种料子打灯已经没有任何意义了。他说要2亿缅币才封，这算下来1克得多少钱啊？谁的？他的，不是他的，是他的，真的？你的？多少钱？一下来不来？啊，你不要等一下。1亿吧，封不封？封。我卖给他。1亿都不封了，他不买打他。1亿缅币都不卖，算了，还是怼其他料子吧。这2块冰飘花也是这2天收下来的，品质是相当棒的。600万缅币收了这块脱砂料，这料子简陋了。正面是白冰，底部是秦绿，这起货非常漂亮。300万缅币封了这块小冰种，不知道明天能不能成交。这肉质接近玻璃了。这一小堆都是今天的收获，明天继续啊。